艺人郭雪芙和孙奇君合拍偶像剧，似乎擦出爱的火花。有周刊直击孙奇君频繁进出郭雪芙住家，甚至还有门禁卡。不过孙奇君其实有交往1年多，在大陆工作的正宫女友。周围朋友也透露，孙奇君追到郭雪芙后才和女友提分手，因此被质疑孙奇君有劈腿的嫌疑。郭雪芙、孙奇君穿情侣外套逛展览，郭雪芙穿红色格子搭黑色帽子，孙奇君则是红帽子、黑外套，默契满分。其实前一晚两人一起过夜，孙奇君还常担任郭雪芙司机载她到发廊梳化，自己也有郭雪芙家的门禁卡，看得出来关系相当亲密。一切都是从去年8月底合拍偶像剧之后开始说起。艺人孙奇君 vs 郭雪芙，我们是在一起3年，但我们是很稳定，我们这3年就是很相爱。他没有回答你，你看雪芙的表情，应该是说有一点平淡无聊。两人在开镜记者会上，虽然中间隔着刘以豪和夏若妍，不过开镜祈福的时候，不知不觉并肩而战。戏里的孙奇君爱情观念相当保守，不过戏外却有劈腿的嫌疑，因为他有个交往1年多，在大陆工作的圈外女友。女方亲友爆料，两人一起养1只狗，还会互称爸比和妈咪，直到追到郭雪芙后才谈分手，理由是自己变了，或许是因为戏剧或远距离恋爱，当作移情别恋的借口。艺人郭雪芙应该是说，她对于工作是非常认真的，对于跟浩仪、孙奇君角色的感情，她觉得我们在一起，她其实是对于这男朋友有安全感。求证两人的绯闻，孙奇君经纪人致截稿前没有回应，假戏真做。戏里的感情延续到戏外，女神郭雪芙似乎真的介入了孙奇君的感情世界。